112年青少年探索班于3月28日开课了，由台南市政府教育局委托台南市教育及儿童青少年发展协会开办青少年探索班，辅助中心主任罗志伟特别以蜕变的彩虹探索班以我主题勉励参加学员认真学习辅导课程加工作体验，就会当发掘出自己的兴趣，进而找到自己人生的规划。协会创会理事长施正金表示：“好，大家好，我是社团法人教育及儿童青少年发展协会的总会长，叫施正金。今天我们承办这个探索班计划，是教育部青年发展署给县市政府，我们台南市政府教育及资商辅导中心主办，我们儿少协会承办的一个计划。”然后我们这个计划是辅导青少年就学跟就业，也就是给他一支也给他学钓鱼的计划。然后这个计划我们针对一些不喜欢课业、不喜欢读书的孩子，给他一技之长。但是很多青少年，很多他们对未来很迷茫，我们就是让他学习到一技之长。但是很多人说，哎，这些青少年正在学习当中的孩子，为什么让他们去学习就业？为什么不去就学？我就跟他们讲，他们刚开始不喜欢读书，等到职场以后，他会发现到，哇，原来读书很重要，没有学历就什么都没有了。所以他就朝着就学就业，很多人就是半工半读。那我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个很现实的故事。我们97年承办，然后第一届大学长到现在我们还联系，他也常常回来帮忙学弟学妹拉他们上来，然后用亲身经历告诉他。那这位大学长，我们目前现场看到的气球布置都是他做的，他从气球布置学习上课学到，然后我们让他回来当气球布置老师的助教，到现在他已经是我们气球布置气球的老师了。所以说我们辅导不是说只有一间段或是课程结束就没有，我们长期在帮忙他们，也长期在联络了。那我们这个计划欢迎大家来报名参加，他的年龄限制15到18岁，然后他是国中毕业未升学未就业，然后高中休退学，对课业没兴趣的，我们都欢迎他过来。所以说在这里很感谢大家，若有兴趣欢迎来报名参加，谢谢。协会理事长叶成真表示，我们每一年都有不一样的创新，那这个探索班在每一年我们承办之后，我们都希望让孩子可以学更多。那我们在课程里面总共有140个小时，那在这个140个小时里面，我们几乎都没有重复的课程。那课程不是国音数，它的课程是我们找了很多不同的一些技能的老师来教我们这些孩子，因为我们工作体验只有一种工作体验，但是我们希望它可以增加了第二专长跟第三专长以上。那我们希望说孩子在我们这边除了可以改变他之前的一些负面的行为之外，我们还希望他可以正向思维，让孩子可以从此以后就可以改变他的自己的人生观跟规划他自己的未来。协会同时要每校青少年进行工作体验，除了可以学习工作技能以外，要可以让累积职场的经验，最重要的是课程全程免费参加。另外，协会在安排课程当中，要可以加入不同以往的元素。以今年来讲，就特别交歌戏团加舞台剧团合作，以及予参加的青少年可以学习如何运作表情加肢体动作来自我展现，进而可以在舞台上表演出自己人生的故事。以上是台北网新闻网报道。